龙年到了，说几句吉祥话，祝父母龙年吉祥，万事如意，福禄双全，祝爱人龙飞凤舞，携手共进，喜乐安然，祝家里长辈龙马精神，鸿福齐天，幸福康健，祝同胞血亲龙香虎步，财源广进，勇往直前，祝高朋贵友龙腾四海，勇攀高峰，蒸蒸日上，祝远亲近邻龙凤呈祥，平安喜乐，好运连连，祝姐儿几个虎啸龙吟，活力四射，威风八面，祝哥几个龙精虎猛，前程似锦，注意安全，祝老同志们火虎生龙，家庭和睦，吉星高照，祝小朋友们鱼跃龙门，切勿负了韶华，只管一往无前，祝同僚同事龙转乾坤，所得皆为所愿，祝各位领导龙图大展，尽量多一些智慧和远见，祝那个竞争对手群龙无首，毫无建树，早日改行，祝冤家仇人老态龙钟，有心无力的多活几年，该住的也都住的差不多了啊，祝咱们自己，祝您和我在新的一年龙腾虎跃福星照，虎踞龙盘保平安，龙德在田路似锦，藏龙卧虎御高贤，人中龙凤为我用，龙翔九天跨海山，龙年大运诗如画，龙运横通他一整年，最后我还想再说两句，祝咱们中华民族龙腾盛世，祝祖国母亲飞龙在天。哎，媳妇儿，我那个板儿没带过来是吧？让你别开出花。